Hello，今天咱们来做一个仙气飘飘的爱心价蝴蝶结款式。首先呢，我用到的是罗美肤的01号打的两遍底哈，然后小拇指呢直接用浮胶搭配了这种欧泊粉，超级薄的，然后贴好以后注意加固，要给它包裹一下。然后无名指用到的是41号的那个车厘子，来给它画了一个桃心。画好以后呢，照灯，然后用免洗啫喱粘钻胶在爱心的周围呢画一圈，然后粘上这种立体的小珍珠，调整好它的位置，照灯。然后中指的话上了加固，不照灯，把这种亮亮的桃心亮片给它摆放好，保持好它中间的距离，然后照灯，然后上加固包裹一下。然后食指的话呢，还是给它画出这种半个的爱心，还有整个的画好以后呢，咱们再照灯。注意画的时候，咱们要把它饱和度要够哈。然后如果看着哪儿颜色浅的话，可以二次上色，这个就很考验咱们甲胶的饱和度了。照好灯以后，用极白的彩绘胶，然后把爱心的轮廓勾好。这个笔呢，我用的咱们十色这个套笔里边的拉线笔，它超级细啊。然后咱们画好以后，注意彩绘要上加固的。大拇指，然后用到的是超粘稠的这种不流动的高端的铂金膏，画个法式，画好以后上加固，填平一下甲面，照灯，然后再上了擦洗封层，照灯擦掉浮胶，免洗啫喱粘钻胶粘蝴蝶。这个免洗啫喱粘钻胶，不管粘什么东西都非常的结实，不管是平底儿、尖底儿，然后异形都非常好。给你们挂在厢房小黄车上啊，有喜欢的可以点进去看看。最后全部冰晶封层，包边完成，学会了吗？我是右下艾美甲超可爱男人，双击哦，么么哒。